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，现在来修这个工厂的一台柜机不制冷报故障代码，就是这一台通知报 PB 故障。现在到楼顶上去检查外机。 现在上到楼顶了，现在来检查外机。PB 故障代码就是系统低压保护，要么就是路符了，低压保护电路出了问题。先测一下系统压力。 看一下压力表，一点压力都没有。因为系统没有压力，所以低压保护开关弹开了，一通电内机就报 PB 故障代码。现在加一点压力，检查一下，看哪个地方漏了。这个地方漏了，可能是移动了机器，把管子折破了，符全部漏光了。这个低压管子完全断了，现在要重新焊接。等会儿把它焊起来。 5斤3两的，还要加到8斤就好了。好了，修好了。